Hello， 我是魏伟，观众委员，欢迎收看 Nice Core 好和弦。今天我要教你五种把十二小节蓝调的和声进行变得更有趣的方式。今天的课程算是比较进阶的话题，如果你还是初学者，跟基础乐理都还不熟的话，你可能会觉得完全听不懂。不过没关系，和弦频道已经有将近200部影片，讲过几乎所有基础乐理的主题，从第一集开始照时间顺序看，效果最好哦。当然，更好的方式就是购买好和弦的九个加调大包装，以实际行动支持好和弦，同时让你的乐理更进步哦。我不晓得你还记不记得十二小节蓝调这个东西，因为它是一个在流行音乐和爵士音乐当中非常重要的和弦进行，所以我在3年半前好和弦频道创立的第7集就已经介绍过它了。这部影片到现在也累积了超过10万个观看次数，如果你还没有看过它，请先去看再回来这部影片哦。在之前那部影片里面，我的音乐例子是 swing jazz 风格的。但是其实十二小节蓝调也可以用在其他的风格上面，所以今天的音乐例子，我们来换一个不是 swing 的节奏好了。我们先来复习一下最基本的那一种十二小节蓝调的和弦进行，它是一小节一个和弦，12个小节的和弦级数依序是1111 4411 5411，最常见的和弦性质是全部都用7和弦。我们今天要用 G 调的来当作例子，所以和弦就是 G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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C C G G D C G G， 然后全部都是7和弦。3年前我们就差不多说到这里而已，那个时候我没有说的是，你其实可以对这个十二小节蓝调的基本和弦进行做很多种修改，让它变得更有趣。我接下来就要跟你介绍其中最简单的5种修改方式。第一个修改方式是这样子，你看这边的最后2小节是 G7 G7， 如果我们这首歌要反复演奏的话，接回最前面4个小节又都是 G7， 这样子的话你就连续6个小节是 G7 了，有点太没有变化，所以我们可以把最后一个小节换成5级，以这个 G 调的例子来说就是换成 D7， 把最后一个小节换成5级的话，可以避免反复演奏时连续6个小节同和弦的问题，同时在反复的时候也会有5级接到1级的解决满足感，听听看。不过即使是做了刚才的修改，还是会有人觉得最前面连续4个G7太静态了，想要有多一点点事情可以做，于是就有了所谓的 quick to 4， 很快就接到4级的版本。 quick to 4 就是在第2个小节就接到4级，以这个 G 调的例子来说就是接到 C7， 这样子的话音乐在第2小节就好像有进展，比较不会停在原地了，听听看。有些人会觉得十二小节蓝调这个和弦进行听起来有点老派，就是有一种很蓝调的感觉。我觉得这个老派蓝调感有很大一部分是来自于第9小节的5接4接1进行，也就是这边的 D7 C7 G7。如果你不想要这么蓝调，你想要听起来爵士一点点的话，你可以考虑把蓝调的541换成爵士音乐里面更常见的大调251进行，以这个 G 调的例子来说就是 Am D7G， 听听看。如果你还想要更有变化的话，你怎么可以忘记简单又好用的附属和弦这一招嘞？我们来在接到 A minor 之前加入一个附属和弦，也就是从 A minor 算起的5级，那就是17。如果你还不知道附属和弦的原理，请你一定要回去看之前的附属和弦的影片哦，这个技巧真的非常重要。听听看加入17之后的效果。
今天的最后一招也是好和弦很久以前就介绍过的技巧，那就是在附属和弦之前再加上相关的二级和弦。同样的，如果你不知道这个的原理，请回去看之前的影片哦。这一招我们要用两次，你看在第四小节我们用 D minor 和 G 7，也就是 C 调的二级和五级来接到后面的 C 7。那在第八小节这边我们用 B minor 一七，也就是 A 调的二级和五级来接到后面的 A minor， 听听看效果。以上就是今天的你可以修改十二小节蓝调的其中五种方式。当然今天说的只是冰山一角而已，十二小节蓝调还有很多其他的应用，想要阅读更多的话，你可以去看看维基百科上面的文章哦。这个影片是由好和弦全部一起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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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包装提供你，你下载用$8上的任何价格就可以把好和弦的全部九个大包装一次带回家咯。里面除了比 YouTube 画质还好很多的原始影片档，还有可以存在手机里面一边修马桶一边听的 MP3 版，总共有180集，将近23小时，档案大小26GB 的内容。另外还附赠好和弦的背景音乐档和独家的8bit remix 版本，以及所有好和弦大包装的图片，超划算的啊，对不对？想以实际行动支持好和弦的粉丝们，赶快一起来买好和弦全部一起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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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包装吧！最后欢迎到 nicecore.com 寻找更多关于作曲、编曲还有电脑音乐的技巧。是微微观众，谢谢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喽。